gostoso.这个球打到了右半边，形成了安打，跑者跑了回来，慢右外手接球之后，要直接做一个长传，一个弹跳来喽，跑走，哇 ，nice play。还是来得及，江跑者呢在本垒给出炸弹，这时候相对上来说我们比较快，我们比较早，两个跑垒指导员都冲过来呼天抢地，但是呢裁判刚才其实瞬间也感觉这个是一个很接近的 play， 但是还是举起他的右手判定是一个出局，也结束了在九局上半兄弟上队的一个进攻。那陈志宏呢跟右外野手后进行了一个本垒的一个精彩攻防战，广告之前再来看看究竟谁比较快。